这茶你拿走喝了吧。好的，好吧，谢谢。好，史律师每次你们进去都会拿一杯茶带走是吗？对，这是史律的一个习惯。你们会还回去吗？没有还回去。那个杯就再也不拿了。对，纪念。史律办公室里有一箱子茶杯，一箱子小茶杯。那你们到最后会比谁收集的杯多吗？我估计最多也就一人一个吧，可能那个箱子也没有那么大。今天泡的是普洱，你尝尝怎么样？这个是熟普洱。这个茶，对，你拿走吧，你拿走吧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平时喝茶吗？喝一点。给你倒点茶。谢谢。这茶送给你了。谢谢史律师。这个茶杯我给你。你拿走吧。好的，谢谢。你们怎么每次出来都换一个茶杯？史律师的茶杯快被我拿光了。史律师泡的茶好好喝，我还没喝过。